兄弟们，今天给你们介绍一个超级福利房，7000块钱，家里精英装修，非常适合居家，床单、被套全部都是非常的好的，然后床垫，然后冰箱、洗衣机、彩电，我操，那个房子今天是好的不得了，我跟你们讲，7000块钱，走，我们现在带你们去看看7000块钱的好房。现在到了啊，就是这个房。哎，1楼，现在进门啊，进门的左手方是一个卧室啊，家里装修的很漂亮，你看地板都是光溜的，就是经常住在家里的才会有那么干净啊，你们看，家里打扫的非常的干净啊。哦，厨房在这边，冰箱、厨房，然后餐厅在这里。看，它的左手是一个卧室，右手是厨房，跟那个吃饭的地方。卫生间在哪里啊？卫生间在这里。现在这边是客厅，客厅里面也摆了一张床。家里非常干净啊，真的这是居家的啊，正宗居家的，很温馨啊。来这里家里很温馨啊。洗手间啊，洗手间在这边。好啊，这边是你可以晾衣服啊，阳台干啥的，能打开吗？这里打开了，开开。哦，我刚关上。你知道卖多少钱吗，奶奶？那你那个。这边是阳台，有很多东西啊，搁了很多东西，家里真的相当干净啊。你坐好就行了。你腿脚不方便就不要那个。奶奶，我想问一下，你如果说把这个房子卖了，你这房子卖了，这些床啥都不动，屋里头啥都，电视机也送。电视机那是50英寸全都有，还有那啥冰箱，你看厨房。哦，我知道。冰箱和那啥和洗衣机全都扔下，我啥也不带。你叔过年退休，俺们要走了。要走了是吧？要不，哎呀。东西全呗，就穿的带的衣服啊，带着两套全扔下。现在房东说，现在家里的那些家具啊，桌椅板凳，包括床、电视机，啥都送。洗衣机还有洗衣机。这边洗衣机你们看，洗衣机在这里。这是一个甩干的，一个半自动的一个那个。这是冰箱。这边全部都送。热水器那个哎，带热水器对。洗澡是怎么洗啊？这里洗不了澡，洗碗行。这是这边的热水器，只能洗碗，这是没办法。这个厕所小了一点，如果说在按南方人的习惯说把这个厕所给换成那种蹲式的那种，就可以在里面洗澡，那个用自己接水，然后在里面洗是没问题的。但是他们这边用的是马桶。其实这个换了也是个很小的事情啊。另外问一下，你那个多少钱卖啊？你移来1万块钱以内。你具体别说1万块钱以内。告诉他实话。实话是实话就完7、8千就卖。7、8千就卖。对，最低7、8千就卖。最低。最低7000能不能整？他要是诚心买7000可以。你们绝对想不到这个房子那么便宜，7000块钱，家私电器、洗衣机、热水器，然后还有床、冰箱，我的天哪！如果说你们有看中这个房子的，奶奶说跟这个小姐姐也都说这个房子看中的，立马给那个定金一给，立马过户，这些东西都送啊。如果说你们不嫌弃那个别人用过的被套那些东西，也可不可以送？我们这屋就拿走1套到2套行李，就这个底下这个这个全都带着，就把电褥子和这个单我们拿走。就一个电褥子，一个床单。对，完了那抱枕全都留下。可以。这房子好卖。这房子好卖吧？绝对好卖。这个地全是木板的，然后
家里真的是居家的，看家里非常的干净哦，非常的干净。这个房极品好房啊，好房。再给你们带着你看一眼。这些东西呢，这些东西蒸锅啊，这些东西房东都全部都送给你们。然后液化气这买一个罐头要100多块钱。这边还有这个都送啊。这个送我刚新买的，刚新买5天。油烟机都是他家的东西，真的是保养的。这个是去年买的。这油烟机啊，去年买的。哦，好。在这个是咱们要卖的房子啊。出来以后，房东说这边有一块小菜园，可以给你们用一下。这块就是这一块。可以。这一块，这块小菜地可以给。这边也行是吧？这块从这儿开始，这面是，这面一直到这儿啊，一直泡沫箱这头。是从这里，然后到这里。对。哦，这一块加上这一块。对。你们可以在这里种菜。啊，这一段啊。哎，别，我不用，你这房子卖的真的便宜，不用请我吃饭。然后这个绝对兄弟们，谁抢到绝对是谁的，7000块钱，你们绝对想象不到那么便宜，而且家里装修非常的好。仓库是咱家的。哦，还有个窗户啊。仓库。哦，仓库。小军把这打开。有钥匙是吧？那是你陈婶。哦，婶婶你好。啊，你好，我是小姐，你长得好年轻。50多了。这55了都。30-40吧。50多了，不说吗？你叔倒也50多了。哦，那看着真是年轻哦。78了，你算一算。还有一个这个是。这边还有一个小仓库，对。所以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可以放进去哦。对。底面就是刚刚我们看的那个那个叫啥来着？这边是那个餐厅在这里。对。不用打开。我现在已经回来了啊，那套房真的是棒棒哒，1楼，非常合适老人来这边度假呀，或者退休生活呀。院子前面还有2块小菜地。种点白菜，种点西兰花，跟我一样。然后他那个房子基本上你真的就把自己的衣服带过来，被子都不用买。好，如果说有看中的，能立马下定金的，以定金为准。这个房子啊，以定金为准，谁下来定金就立马给谁。这个房子绝对抢手，我见过最便宜的7000块钱。